天空，云朵，蓝色的，白色的，还没画完的部分，想用你喜欢的颜色，你的颜色。英雄有英雄的活法，凡人也有凡人的活法，非得活成别人的样子啊，倒也不是不行，但真的有必要吗？大地也曾渴求雨露，但我们却只能为他献上这临行前的祈祷。动身吧，身负英杰之名，正是为了将其了结。现实既不绝对，也不唯一，说到底它不过只是一台精密运作的机器，既然如此，那就让我们来将它彻底解构，并以此创造这绝无仅有的奇迹。看，你的颜色我已经记下来了，你还有要去的地方，那就去吧，没关系的。但你也要记得回来的路，至少在他的部分画完之前。由我踏入哀愁之城，由我堕入永劫之苦，请回头吧，迷途的旅人，纠缠于你我之间的丝线，我还不想。